让我给狗找了宠物沟通师。上期视频咱们讲到李熊熊最近晚上总是会找芬芬谈心，至于谈心的原因，咱们上期视频也讲了，我就不过多赘述了啊，我不想提这个事儿。总而言之，经过那件事之后，我现在跟熊熊的关系很微妙。你出来呀，你出来呀，你干嘛不出来？你出来玩啊，出来！你躲什么？我以为只有我过不去心里那个坎儿，原来熊熊也过不去。你躲什么？你为什么突然开始躲我？你这样搞得我也很尴尬。于是很自然的，我找了沟通师跟他沟通。过了一会儿，沟通师问我跟熊熊之间是不是发生什么事儿？熊熊没有具体说明是什么，但是情绪波动很大，他觉得自己脏了。不是什么玩意儿？他怎么的？李熊熊对我的一些行为很嫌弃，希望我能离他远一点。他说他现在都不敢跟我对视。什么意思？你直视我？你直视我？他不知道该把我放在一个什么位置上，没办法把我当做同类。没关系，正好我也不想被他当成同类，但也不至于当牛马吧。我怕沟通师多想，所以打算跟沟通师解释一下。果不其然，被狠狠嘲笑了。对于这件事，熊熊有点接受不了。他对我好像有什么误解。熊熊说他当时很害怕，不敢动，他怕受伤，还觉得我不会。不是我不会什么？你在质疑什么？而且我为什么要会这些啊？他还讲了跟芬芬谈心这个事儿。芬芬很庆幸这个事没发生在他身上。原来熊熊知道我是在帮他，我还挺欣慰。他说如果下次再发生这种事，他想自生自灭。我觉得咱们两个就这件事情有必要聊一聊，李熊熊，咱们都不逃避，好不好？咱们好好平心静气的下来，咱们聊。当宠物博主招了个助理。前2期视频咱们沟通了客厅里的猫对我助理的看法，今天我们要来沟通卧室里的猫对我助理的看法。那咱们就先从 CC 开始吧。沟通之前我助理非得给 CC 再添点粮，他想用这个高液加烘焙粮收买 CC。加点粮，他会说粮。你别说，他也挺细心的，知道拿这个粮。这款烘焙粮可是我给他们精心挑选的，有88%鲜鸡肉，还是低温烘焙的，所以它很酥脆好消化，营养成分保留的也比较好。是不是能闻到一股肉香？而且添加了功能后生元，对肚肚也很友好哦。吃了猫粮，等会儿该说什么话，心里有数了吧？你吹！CC 上来就表示对新来的这个人类很疑惑，他觉得我助理更像女孩子，但是 CC 知道我是女生，所以他现在对性别产生了一些疑惑。我以为 CC 的意思是觉得我助理有点CC 进行了坚决的否定，这粮没白吃。CC 不知道该把这个男生放在什么位置上，他以为这个男生是加入我们的。不是我怎么没太看懂呢？咱就是说他7岁了，他有点什么爱好也不奇怪，所以我苏培盛是招了个尽忠是吧？虽然 CC 还没有把助理放在一个合适的位置上，但他不讨厌助理。接下来我们沟通豆丁。好嘛，豆丁直接把我助理当成女孩了。豆丁不会以为自己找到同类了吧？他觉得助理应该也害怕我，他觉得我在试图驯服我的助理。我再次重申一遍，我没有任何奇怪的爱好。豆丁说反正有人陪我玩，我就不会跟他抢 CC 了。果然这个猫有自己的小算盘呢。我叫小野，是一只三花猫，我是被我爸爸妈妈拐回家的，但他们也给了我更好的生活，还帮我绝育了。本来我的日常平平淡淡，但有一天主人突然带回来一只跟我长得好像的小猫，奇妙的感觉从我心中涌起，我好喜欢它。主人说它没有妈妈了，身体很弱很弱。那一刻我决定我来当它的妈妈，我给它起名叫小花，希望它像野花一样自由生长，朝气蓬勃。我们一起玩，一起睡觉，一起吃饭。小花吃蓝氏乳鸽奶糕，小野吃新出的超能奶炖猫粮，乳鸽肉原配方100%全鲜肉头料，还有我超喜欢吃的黄金奶豆，里面还添加了猫源性益生菌，一口肉一口奶，对小肚肚也友好哟。酸奶冻干复水后就是一碗美味的酸奶，就像人类吃的燕麦碗一样。虽然我们没有血缘，虽然我知道小花的身体有些奇特，是很奇特，因为前段时间小花刚查出来是雌雄同体，但这不妨碍我和我的主人都很爱小花。一晃它已经长这么大了，我可以骄傲的讲，这是我带大的小猫，是我最珍贵的宝贝。一晃小野也长这么大了，我也可以很骄傲的讲，这是我带大的小猫啊！我眼睁睁的看着它变成了一个铁梯，
西。现在蓝是有我奶大了一只猫挑战赛活动，只要分享你家猫猫成长前后对比视频，就有机会获得猫粮和体检哦。虽然我们没有血缘关系，我们甚至都不是同一个物种，但因为爱，让我们相识相知，也让我们共同成长。所以你奶大的那只小猫现在怎么样了呢？你的生活中有没有独属于你的克星？就是小说里写的那种，他每次都会让你生气，但你还拿他一点招没有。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，李十一有一个外号叫做京圈佛子猫，因为李十一对什么事情都很淡，比如那些漂亮的小母猫在他面前，李十一能做到看都不看一眼。施主自重，不要影响我的道心。哪怕我的变态朋友骚扰他，他也可以做到临危不乱，丝毫不惧。还是李十一本该就这样佛系且惬意的过他的生活，直到李达达出现。救命啊！李十一那本该安稳的生活，终究是被达达给毁了。我也是头一次从一只猫的眼里看到对另一只猫极度的厌烦，但是李达达还就喜欢黏着十一，干什么事儿都得在他旁边。他不仅黏着李十一，他还手欠。哎呀，你烦不烦呐？李十一大概也没有想过世界上竟然有猫这么烦。你拦在这儿干嘛？啊！我靠！你干什么你？哎，你信不信我把你这只手给咬掉？哎呀，没大没小，我警告你，我忍你很久了，你别得寸进尺。喂，你知道碰瓷儿啊？啊！我靠，小子，你还偷袭！赶紧给我起来！我今天就跟你决一死战。熟了是吧？啊，赶紧给我站起来！以后你不要再烦我了。No， 你给我出来！你这个猫怎么脸皮这么厚啊？结果就是李十一每次都拿他一点办法都没有，只能气得唱山歌。你怎么能这么苦啊？谁来管管这个世界呀？救救我！于是，在漫长的和李达达的斗争中，李十一最终选择了妥协。算了，横竖也是我死在他前头，眼不见心不烦了。久而久之，李十一似乎也习惯了李达达总是在他身边待着。你能不能往边上挪挪？自己多大个子，心里没数吗？你怎么不坐我脸上呢你？服了。这是你们在找的复仇替身文学吗？熟悉我的朋友们都知道，3月份的时候，我们家这些男 CP 猫们被流浪猫精准投放了一窝长得跟他们超像的小猫，于是一屋子盖猫家里竟然迎来了子孙满堂。因为无毛猫在野外真的很不好被碰瓷，于是我老公就领养了一只小德文给 CC。其他男 CP 带出来的小猫已经陆续被领养家庭领养走了，只有 CC 和豆丁的宝宝迟迟未被领养出去。怎么还没领养出去啊？都该长成大猫了。会不会是因为它有点秃啊？那要不打扮一下？正好我有衣服。一点也不好看。这穿了衣服还是秃啊？要不戴个假发，这样会好看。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。一点也不好看。外貌改变不了的话，那就来点实际的，我给他多配点嫁妆就好了。嫁妆？只要领养，这一大包弗列加特鲜肉粮就送给谁，80%高鲜肉含量，没有哪只小猫咪能够拒绝。高蛋白，营养更精准，小猫越吃越健康，而且都是独立小包装，喂起来也很方便。走吧，你可算被领养了。哎，不是，这么快就被领养了吗？你说他会想我们吗？肯定会的，他一定是去了一个好人家。没告诉他们是我领养的吗？听好了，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是你的主人，你以后都要服从于我。哼，他欠我的，就让他的儿子来偿还吧。猫就成你了啊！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，李十一是我老公的猫。自从结婚同居后，李十一就和我住在了一起，而且经过这1年的相处，李十一现在反而更亲我一些。就比如我们俩如果吵架的话，咋了？咋吵架呀？我没有说这个事情不讲理，但是从我的道歉。嘿，你吵什么呀？啊，她是女孩子，你就不能让着点她吗？凶什么？你跟她道歉，快点！再比如当我老公回家的时候，啊。哦，然而我回来的时候，妈妈，你可算回来了！怎么出去那么久啊，妈妈？
再比如我亲李十一的时候，行了，亲两口得了，别得寸进尺。哎！我老公亲李十一，大妹，你不要过来！咱们俩这么多年，我一直拿你当兄弟，你再过来，我真的要报告了啊！你怎么就成他的猫了呢？我平时待你也不薄啊，李十一。妈妈，我来了，妈妈。最近天气热，李十一没什么胃口，给他换了哮喘29湿粮。不同于传统干粮，鲜肉直灌，高温蒸煮灭菌。李十一年纪大了，吃湿粮也好消化，80%补水的量很好，给李十一补充水分。他平时都不跟别人那么亲的，我以为他也不会跟你那么亲。对啊，明明一开始和他根本不熟，但是他会给我擦很多遍眼睛。我生病的时候啊，他一直在哭。又有败就是不哭。为什么明明不熟悉，却无条件的对我好？可能因为他从来不觉得我们之间是陌生人。你们有被自己的猫烦过吗？我说的不是挂在脸上的那种烦，而是生理性的厌烦。哎，我有，而且还是被从出生我就看着长大的小猫烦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前2天我老公带卧室里面的猫去做身体检查，检查结果阿菊跟奶皮都是很健康的，唯独豆丁。医生说豆丁最近又有点膀胱炎了。我挺震惊的，因为上次我带豆丁去检查的时候，医生明明说心情好了，他的膀胱炎好了，他的膀胱炎好了。你说他最近不是又开始掉毛吗？医生说一个是换季，再一个和他的膀胱炎可能也有点关系，他有点焦虑。起初我以为豆丁掉毛跟膀胱炎是焦虑，CC 最近生病。结果我找沟通师一问，沟通师说是环境上的变化让豆丁觉得很焦虑。豆丁说卧室里有脏东西。啊，难道猫真的可以看到人看不到的脏东西？是你。沟通师问我之前是不是有段时间都不在房间住。这么一想，对呀，前几个月我一直在照顾流浪猫送给我的那些小奶猫，所以我是最近才搬回卧室住的。合着我不在你就开心了是吗？啊，我一在你就焦虑了，我哪儿得罪你了呀？啊，我还担心它掉毛，特意买了冠能室内猫全价猫粮，产地直采无笼饲养白羽鸡，天然益生元菊糖，助力肠胃和便便健康，含 B 族维生素、锌和欧米伽3、欧米伽6脂肪酸，滋养皮肤还能养护毛发。我真的不理解为什么他会这么烦我。可能你亲吻的方式不太友善。你给大家表演一个你平时怎么亲他的。他亲猫不都是这么亲的吗？你看这个小嘴，这个小嘴一撅，然后不都这么亲的吗？灵感来源于生活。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，我一直在以我们家猫为原型写单文。结果昨天有一位粉丝催更到了我老公那里，于是今天跟朋友大家一块吃饭的时候，我真的不是故意不写，我是最近没有什么特别的灵感，然后事情又比较忙，我有时候真的不知道该怎么。咋啦？我咬牙了，我咬牙了，我媳妇救我！哎呀！放开我老公！你到底救老公，我救不了你。好兄弟。然后我就把这段写进了小说里。我的猫怎么成药引子了？前2天我不是跟大家讲说，豆丁在 CC 生病这段时间依然不懂克制，粉丝就说让我找宠物沟通师问一下豆丁是怎么想的。我确实找了，但是豆丁的意思是让我不要阻止他，他在帮助 CC。本来我觉得豆丁就是为了一己私欲在胡说八道，结果昨天我带 CC 去看中医的时候，这个照片是刚才给他看的舌头，收压的很淡，然后它左右的脉都是比较细的一个脉，这个就是一个怎么说气血虚，然后加一点阳虚的感觉，阳虚有没有跟他没绝育有关系？你觉得它消耗过多？因为它跟我们家另外一个猫在谈恋爱，然后它每天都在那个什么那个猫是一个公猫，是一个绝了育的公猫。然后他自从查出来这个病之后，依然每天在跟那个小蓝猫那个什么。她的男朋友继续呢，还是让他跟他分开呢？哎呀，很难讲啊！你要是把他分开了，万一他不高兴，他肝气久了，可能不利于这个肿瘤的这个
总的来说就是他这个身体虚弱确实跟豆丁有一定的关系，但是你还不能阻止他们，就是除了在吃一些中药滋补的同时，还需要让他保持开心。这一下子苏妲己变成药引子了，这现在更是光明正大了，阻止不了他一点了。你猖狂啊你俩，还演上吴彦祖了？什么事儿啊？你大半夜不睡觉，坐这看什么呢？准备开金库。这不是冰箱吗？我今天眼看着小丫头往里面放了2盒三文鱼，这不妥吧？况且这冰箱这么老高，你打开也关不上呀。这冰箱我早就研究明白了。打开冰箱。哇哦，我百宝箱啊！这里面可都是咱俩爱吃的东西。虽然如此，但那也不能收手怕足。这是高某图灵冰箱。我听丫头说，三文鱼放在这里面可以提升 DHA 含量，咱们吃了还能美毛。你看这里还放着你爱吃的蓝莓，超新鲜的。你真的不想吃吗？动手吧，大哥，我准备好了。Non, rien de rien. Non. 你俩干啥呢？挺猖狂啊，雌雄双煞是不是？你别舔毛了，尴尬什么呀？你没你事吗？没什么，没什么。你们不知道里边有个 AI 摄像头吗？我都看见冰箱里东西越来越少了，还戴个面具，真以为自己戴上面具就是吴彦祖了呀？这是什么蛇蝎心肠的小猫？前几天跟大家有讲 CC 生病了，所以决定让 CC 退休。那么 CC 的病理结果已经下来了，显示是肿瘤，但是还没有恶性那么严重，但也没有良性那么好。所以目前决定是先吃药物，看能不能控制住。非常谢谢近期以来大家对 CC 的关心，也很感谢我的朋友们不停地在想办法帮助 CC。那么关于 CC 的治疗，我后续不会在视频里边再公开去讲这个事儿。发这个视频除了感谢之外，还想讲一下其他猫对于 CC 生病之后的这个反应。像以前居居总是跟 CC 摔跤，那自从 CC 做完腔镜手术，居居现在跟他玩的时候都会比较克制一些。好剧。那说到克制，有一些猫它根本就不懂克制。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，豆丁跟 CC 关系特别好，老夫老妻好几年了。他们俩是真的有在谈，因为他们不停的在酱酿。我之前都是随他们两个去的，但是自从 CC 生病之后，我开始插手这件事儿了。你，去！他现在什么身体？你在这块蹭乎他，你疯了吧你？结果就是豆丁根本就不体谅一下 CC 的身体状况，他招数可谓是无所不用其极。你要干什么？我真的要生气了，豆丁，你要干什么？啊，我是看出来你也不管他死活呀你。啊，你根本你也不在意他生不生病啊！啊，你就顾你自己爽啊！你还是猫吗你啊？在我没日没夜的监管下，现在无论豆丁用什么招式，只要我在的情况下 ，CC 就不太会碰豆丁。有人问 CC 如果出什么事，豆豆应该会很伤心吧？目前看起来，豆豆伤心的方式可能就是把他榨干。要不是知道他们俩关系好，我都怀疑他是他爹派过来的卧底，怎么能这样啊？感觉他上辈子可能不是猫，是狐狸精，是苏妲己。我头一次见到有猫吃这个。我真的觉得一方水土养一方人用在宠物的身上似乎也适用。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，李十一的爸爸是一个山西人，李十一治他的猫自然也来自于山西。之前跟大家讲过，李十一作为一只山西猫，它竟然也喜欢吃土豆跟柑橘。如果说对这2种食物的喜欢只是巧合，媳妇儿，你留一点白水煮一下给11吃。给谁吃？给11。他吃油面。对啊，很合理啊。此时我还是将信将疑。他不吃啊？你给他加点醋啊。你跟我装什么装？李十一闻了闻之后，竟然真的开始吃。我头一次见到有猫吃这个，我真的头一次见到有猫竟然会吃油面，我都不爱吃这个东西。于是我根据一方水土养一方人这个说法，给李十一买了派善石山楂鸡烘焙猫粮。含山楂的猫粮我也是头一次听说。整只鲜鸡的配方加上山楂，搭配鸡内金，干饭香，远离玻璃味，嘴巴香香，毛毛也柔亮。猫头颗粒的猫粮上还有可爱的小表情哦。除了吃李十一的佛系，我感觉也是因为它是山西猫，因为山西真的有超多的佛。当然，李十一也继承了山西最重要的传统。
莫名其妙，真的莫名其妙。大家好，这里是 Sir Cat。跟大家先说一下，就是 CC 从今天开始要正式退休了。因为前段时间去身体检查的时候，发现 CC 的肝上长了一个不好的东西，去了好几家医院，医生都觉得大概率是肿瘤。然后今天早上约了腔镜的手术，做完之后，整体看就不是很好，大概率是肿瘤，具体情况还要等病理结果。CC 目前的状态能吃能喝，跟平常没有区别，但往后他肯定有一天会发病。现在还要等病理，然后再去定治疗的方案。但是不管怎么样 ，CC 从今天开始就正式的退休了。从16年我第一次见他到现在已经9年了。从18岁到27岁，从北京上学到出国留学，到再回到北京，我一直都把 CC 带在身边。可以说他占据了我的整个青春。我知道这个时候我应该坚强，不能哭，但是这太疼了。就像心被挖空了一块，像一本书上被撕掉了最好看的那一页。他跟我有太多的故事和回忆，我们俩之间有太多习以为常的习惯，以至于我很难想象没有 CC 的生活是什么样子。CC 年纪大了，我知道无毛的寿命没有那么长，但是我总觉得他还是个小孩子，他年纪还没有那么大。我现在能做的就是等待病理结果，在让 CC 没有很痛苦的方式下积极的去配合治疗。我一直希望我的视频能带给大家快乐，所以悲伤留给我自己，快乐留给大家。我希望大家可以记住 CC 美好的样子。很多人问为什么我不给 CC 拍变装了，因为 CC 确实年纪大了，没有年轻时候那么意气风发，但是所有人看到 CC 都不会觉得他是个9岁的猫，以至于我一直以为我给他保养的挺好的。所以从今天开始 CC 就正式退休，因为我希望给大家保留 CC 美好的一面嘛。我知道我留不住他，我总有一天留不住他，但是我总以为我能多留他一些时间，就希望 CC 能再多陪我一段时间。也很感谢老粉对 CC 一直以来的喜爱，然后后续我还会继续更有意思的宠物视频或者人的视频。CC。当一只猫想要委婉拒绝某件事的时候，
别跟我说你要上厕所。喂，哎，这毛怎么这么痒啊？他剪了半天了，都假装自己很忙。哎呀，这毛真的，我跟你说，很忙吗？你要说忙吧，倒也对。我好忙，我超忙的，李世基超忙的。这脚，哎，这脚怎么就？哎，别喝了。哎呦，这个水碗被我承包了，想和你求救我。哎呦，我求你，这不还有个水碗吗？这个我刚喝过。没事儿，你求求我，我就给你喝。哎呀，突然好想舔毛啊！得，他又开始装了。等我忙完再说啊。他走了吗？没走远。哎，这毛真的舔不完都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有一屋子变态猫狗的 Sister Cat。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，2023年的某一天，小熊从宠物乐园回来之后一柱擎天，医生给我的建议是让我帮他一下。这段经历让我现在想起来都头皮发麻，堪称人生黑历史。时隔2年，就在前天，李熊熊突然又发生了这种突发情况，但这一次有所不同，因为出战的将不再是我。哎，媳妇儿，喂，老公，你快点回来一趟啊！熊熊出了点问题，你快回来一趟，需要你帮忙。你快点，快！熊熊出问题了，必须得你解决，快！哈喽呀，宝宝酱。你也没跟我说大狗还有这种情况啊！你不要想那么放轻松嘛，好不好？我怎么能不想得多？我是个大直男，你让我帮他，我偶尔大狗是会有这种情况的，我是得过不去这个坎儿啊！我怎么办？我花花大龟男，我准备好了吗？走。真的很奇怪。爸爸酱，不要紧张嘛，放轻松，不要害怕。哎呀，好，我不看。我还是哎呀，快点！你别跟我握手了，你也。哎呀，这个手感我真的手感中我撸。爸爸呀！别看我笑什么？我感觉我再也没有办法直视熊了，我也没有办法直视自己了。